框又来了，这个冰框叫你意什么了？哎，我很怕对你们说，如果你普通的眼睛呢，如果进了沙子，你可以拿盆水，好像拿个杯杯，那个杯杯装满了水，完全装满水了，然后将你的眼睛放下去，转一下，在你水里转一下，跟你沙子弄出来，用一种 water 的水倒进去，等我们就可以这样弄一下，一沙就走出来。但是我告诉你，对，我就了另外一个方法，当我们的眼睛红红肿肿的时候，你有看过？我有，我曾经看到我朋友个眼睛整只眼睛红了，好像兔子一样，好恐怖啊。咁然后我叫他用这个方法，好了啦，怎么用呢？因为眼睛呢跟我们的脑袋是不一样的，它比较敏感，所以如果你当你痒的时候，你还可以立刻冰个眼球，是这样不要冰大脚先冰到它几分钟止痒了，然后拿块布包住了，这样因为直接冰它眼睛比较敏感的，所以你隔一块布这样你感觉得到，如果他是即感觉很久不舒服，你不可以冰下去，一停咁样，对，几分钟 ，OK， 再几分钟，你可以感觉得到噶，我可以调一点点也可以，只不过看你自己嘅需要，看你自己嘅认为哪一个时间，我唔怕对你说，我曾经交了两三个朋友。就是用这个方法医好他的眼睛的，所以我对你们说，其实在我们身边发生的东西，其实很简单的，如果我们动用一大你的脑袋，你就知道每一样东西用什么方法来治它的。所以我好多新发明，第一我很够胆尝试，第二，我从小到大就喜欢想东西帮自己，为什么？省钱嘛。OK， 我对你说呢，这个方法就是治你们的眼睛的。如果你们的眼睛呢，痒啊，很痒很痒，或者眼睛很不舒服，眼睛有疮也可以。因为什么呢？痒。痒来说，因为一热它就痒的了，所以我要你用冰块来冷却它，冷却它就之后啦，它就很快好了，给你吃药还要快了。我感觉得到，因为我很少看医生，医生是我郑嘉玲的医生就是我，不过我帮家人一边不是帮人家一边，不用害怕，我不怕辛苦的了。OK， 所以我就教你，就是你很好很好省钱的方法。OK， 拜拜。